中华县的公共脚踏车系统7月4日要换新的厂商，所以因为系统的资料转换需要2-3礼拜时间，这段期间民众就无多少脚踏车，对民众表示讲安尼做是真无方便。中华县政府的公共脚踏车系统为2014年5月开始提供服务，包括中华市、万林市、鹿港镇各共68台租车站。原本是委托捷安特公司经营，但7月初1开始换新厂商云点科技接手，进行新旧系统的资料转换，会先暂停营运2-3礼拜时间。对啊，就是一个空窗期啊。那他当然他是说啊，什么装好学生放暑假，但是平常的一般大众也是用。我个人不是觉得，但是我使用的几率还蛮高的啦。中华公共脚踏车自106年统计到今，每个月平均有17万人次使用，其中学生占70%以上。县政府城市甲观光发展处表示，中华县是头一个将捷安特公共脚踏车系统进行转换的县市，需要参相关的合作厂商制作。那因为这个系统咱较早拢唔知啊，所以规个系统去了解了，因为头仔讲的，伊唔是干那这个营运公司尔。伊必须要甲悠游卡、一卡通，那原底甚至讲你有信用卡公司，啊，甲中华电信、台电这拢要另外签约，所以这个部分不管向来做，那原底迄个系统一定会有一个空窗期。消管处表示，资料转换完成，就会开放租车，9月开始陆续甲1650台脚踏车换新，其中包括300台的电动辅导车，目前租车点维持原样。但因为新的脚踏车无租车条，另外度较悬，未来也会针对观光客做租车点的评估。记者杨淑晴，中华报道。